哇，老婆啊，你会不会做菜啊？广东人做菜不會放那麼多油的。哎，老爺，我考下你，一生夫妻半世鹽，下一句係乜嘢？你考我啊？你答到咧，我俾3球水俾你。好，一生夫妻半世鹽，也曾苦來也曾甜，半生辛酸半生淚，半生嫌棄半百年。一生夫妻半生鹽，兩看相厭心裏煩。哇！夢裏見他千百遍，醒來添衣怕他寒。一生夫妻半世鹽，冚冚碰碰半百年。奈何橋上牽個手，來世再續前世緣。爸，你的覺悟太高了。一生夫妻半世緣，雖然埋怨心裏甜。萬腰少女變良母，贈我子女得相傳。曾經不嫌我潦倒，現今怎敢復殘年？今世恩德今世報，君子應當護良緣。